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很高兴为大家介绍我们森麻先生的这个 X70的这个手机直播音效卡了哈，也可以电脑使用。那我们先来看看这个音效卡的一些后面的插孔大家看一下，这个最右边这边是写这个5伏 DC 的这个充电孔它充次电可能要2-3个小时的哈。我们看看它这个盒子里面的包装呢，就是一个充电线充电线，还有一个直播线，一个伴奏线这样子。然后还有这个一个需要 QR code 扫描的这个小单子，你可以上网去扫描它的电子档的这个说明书它本身没有纸本的说明书了，你不要去扫描它，你才能够得到这个相关的资讯那这个刚刚讲这个充电的这个 Type C 的头呢，就是这一条，那它就把它接在这里这样就可以帮这个音效卡充电那再来呢，就是电脑 OTG 电脑和 OTG 都是插这个孔如果你要接电脑，就把一样这条充电线，这里是接电脑的这个 USB 插头，然后电脑输入输出呢要设定成 X70这样子就可以把这个音效卡当做电脑外接的这个音效卡这是接电脑时候用的。如果你要接手机的话，就不是用这一条线了接手机的话，就要去买 OTG OTG 就的线比如说像这个就是一个 Type C 对 Type C， 然后有这个帮手机充电的，或者说你要在 Lightning 也可以，要看你的手机的这个充电的接口是什么情况比如说你现在就这样接这样接这样子，然后这边就可以接这个 OTG 线这样子，这样就等于说这一台音效卡是来当做手机直播或 APP 唱歌啦，全民 Party、Star Maker 唱歌就是这样接这个就是你的 Star Maker 或者说你要自己录一段视频Podcast 或者直接录一段那个，就是用这种方式 OTG 的方式，把这个相机里面的这个录音或录影设备的 APP 叫出来或者是用相机录影 ，iPhone 会用相机录影就可以了如果你是那个安卓机的话，就尽量不要用安卓本身的照相功能，要用下载的，像无他美图秀秀啦、美颜相机来录影或录音，才会成功安卓机要特别注意。然后如果是 OPPO 啦、Realme 的话，还要把这个设定这个设定就是手机有些要打开这个设定里面的这个其他设定要把这个 OTG 功能要打开你才能够接这个 OTG 的这个线这个是指这个安卓的这个某一些手机啦，像 OPPO 啦这些手机它就必须打开，如果三星的话就不用去打开这个 OTG 了不用打开 OTG， 要看是什么手机。如果 iPhone 也不用打开，它本身就是会侦测。然后这个 OTG 线另外买了刚刚讲过了嘛这个 OTG 线它就是让你接手机用的。那所以呢，我们再补充一下，这边还有个直播1跟直播2，它也是画一个手机的符号，也就是说 OTG 跟这两个孔呢直播1直播2这两个孔都是一样意思就等于这3个孔都是让你接手机。你如果用了直播1直播2就不用 OTG， 用 OTG 就不用直播1直播2。那如果你要用直播1直播2的话，你就要去买这个转接头因为现在的手机大部分都没有耳机孔就要把这个 Type C 或 Lightning 转的耳机孔，然后这里再去接刚刚从盒子里面拿出来这个直播线，就接在这里这样子来直播比如说 Google Meeting 或有一些官方 LINE 它不支援那个 OTG 的，它就一定要用这种方式这样方式来跟手机相接，要看是什么 APP 啦跟 APP 有关系。
那这条白色的这个线最好买原厂的了哈，因为有一些的话它只能够听歌，不能够录歌啊，只能听歌，那个就没办法用在这个直播上面了，或者录影上面。那如果大家是那个 FB 啊或抖音开播还需要伴奏的话，这样子 OTG 线接的这个直播手机嘛那伴奏手机的话就从这个伴奏孔在这边也是用这个盒子里面的线，另外一条线从这个伴奏孔的线这样接进去那这边就可以接你的伴奏。那伴奏当然也要耳机孔啦，没有耳机孔也要买转换头。那这样就是直播手机跟伴奏手机那就可以开这个网红直播啊，或者录音的时候你希望有伴奏进来，就可以用这个方式那当然你这个伴奏也不一定要从伴奏孔进来了你也可以从这个用蓝牙的方式蓝牙的方式的话，这边就有这个蓝牙的功能，这个按键就要打开它会变蓝色，然后这边的蓝牙灯就会闪。那如果抓到 X70 的话，它就不会再闪烁，就会变成固定的亮灯这个是指2只手机。好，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再看下面这下面的话，这边左边的话有这个耳机孔了耳机孔的话就是耳麦跟耳机这两个都是可以用在耳机上面，那只是说这个是耳机上面的麦克风可以作用。那这48伏跟这边有个小的 3.5 的孔，都是接麦克风的，只是说这个是只能接5伏，这个是有些5伏啊48伏的电容麦都可以用。那这边还有个动圈麦就是 KTV 这种大麦克风大麦克风，那你也可以接现在很多朋友都喜欢用这个动圈麦来录音也可以用这种大孔的接这里。那如果是那个卡通公母头的话，就像这个 XLR 的这个就是这有针的就接在这边。那另外一端呢就接我们的这个电容麦电容麦把它接上去就可以了那这样当然如果接这个孔的话，你这边有个48伏的按键就要打开这个大家可以看一下，这边这个48伏的按键就要打开要变成绿灯，然后这边有个小小的48伏，这个字就会变成亮了那个48伏是这样，就关掉它就没有，就慢慢按掉这48伏的开关在这里。那用48伏的话，声音的话会比较收得更完全就中高低音会把这个麦克风的这个声音会收得更精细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前面的话最右边就是直播音量了直播音量的话，大家看这边就会跟着这个跳动这个 LED 灯会跟着跳动。直播音量就是别人听到的声音这是别人听到，所以说这个不要开太小那这是你听到的声音是这个，这是你自己耳机听到的，这是别人听到的，所以这里不能开太小，这是别人开太小你就以为说别人有听到，其实你因为开太小别人就没听到了嘛所以这个不能开小。然后这边是麦克风的中高低大家可以这个使用它这边就会有一灯也会跟着上下如果你不知道怎么调的话，可以先调中间那低音加重或者中音加重，你讲话比较铿锵有力；高音加重的话，就声音比较尖锐那这边这个音效卡也有做出来大家可以使用它。然后刚刚讲过有这个48伏的开关是跟这个后面这个联动的你这个孔要一起用。静音的话，麦克风就静音掉了，美声或者是原声专业唱歌按下去绿灯就是它是选在这个项目那这边还有一个录音棚还有一个喊麦，那你就可以按照你的需求呢，按1、2、3、4、5、6种这个不同情境的这个麦克风的这个回音大小那除了选了之后，你还可以从这边调混响就是回音大小了混响就是回音大小。那边电音的话，就是这边 Auto Tune 等下按这边的时候，这个小灯都会跟着跳那这个不是升降 key 这是调性Auto Tune 的时候才用到电音。如果你想要离开这个电音的话，不是一直按它不会
不会离开，你要随便按一个，它就跑过来了。哦，随便按一个它就跑过来了，跑到你要的。哦，那这边变身的话，变成变女生啊，娃娃音就可以从这边变身。哦，它会有不同的紫色啊、红色、橘色的这个颜色让你分辨。然后这边的话，这边是这个话筒的大小声，还有伴奏的大小声哈，还有这个回音大小，还有你自己听到耳机的音量。那这里的话就是掌声笑声。哦，这边有很多都是掌声笑声，那掌声笑声也可以这个调大小声，哦，有3段了哈，有大中小声，同样一个掌声笑声，它有可以3段大小声，哦，这可以让你随心所欲的控制你的这个音量，哦，掌声笑声的音量。那这个自定义有3个哈，它每一个大概都可以录15秒。那录的方式呢，就是按下去又长按之后呢，它会变成像这样，就是在放的时候一样可以有大小声了哈。你如果觉得太小声，可以放大声。你就是这样长按下去之后，不要动啊，不要动，它会有提示音开始录音，然后你听完提示音4秒以后，它才开始录。4秒以后它开始录。那从哪里录进来呢？从麦克风从蓝牙伴奏，或者是后面这个实体的伴奏进来，这个3个方式都可以把这个声音录成15秒啊。你要的掌声笑声跟人家不一样的开场白啦、结束语啊，都可以录成你自己有个人风格的这个3种这个特效啊，自己 modify 啊，自己变化自己要的。这边的话有这个跟唱了哈，跟唱跟这个消原唱。消原唱是说把歌曲原来的声音里面的原唱，比如说今天是张惠妹的声音，把它消除嘛，这叫消原唱啊。那跟唱不一样，跟唱是说我不但是把张惠妹的声音消掉让大家只有听到我自己跟伴奏而已，而且呢，在我这边我唱歌的人呢，其实是有听到张惠妹的声音的。那我就跟着张惠妹的旋律来唱歌，比较不会唱错，拍子也会对。那唱的高低也可以跟歌星做个你自己耳朵里面听到你跟张惠妹的声音是同步的，可是观众没有听到张惠妹的声音，张惠妹的声音观众是听不到的，只有听到你跟伴奏的声音。那你在唱歌的这一方呢，如果有这个需求，需要跟着唱的话，这个按键倒蛮不错的哈。这个功能跟着唱，然后这内放呢是只有在你这个把这个音效卡接电脑的时候这个刚刚讲过，接电脑的时候这个内放才有作用了就是 stereo mixing， 就是把电脑的伴奏呢传递到电脑端录下来才需要按。所以用手机的话有没有开都没有关系。那降噪的话就可以让麦克风降低四周围的噪音那灯光的话它也有3种，好像比较亮或比较暗，但是没有办法关掉了但是现在是最暗的时候，那现在是最亮的时候大家可以有3段灯光的调整。那如果要省电的话，也用比较暗的方式那闪避的话就是你伴奏不管蓝牙或者实体这个线进来的伴奏，会因为你麦克风讲话，你麦克风一讲话，伴奏就变小声那我们在使用这个音效卡之前呢，如果是要接手机的话，不管是直播 APP 唱歌，都建议你手机 APP 要划掉，手机要重开机了然后如果要充电的话，有杂讯的话，大家尽量不要使用这个铝充不要使用这种台线上面的这种铝充的话，通常会有一些比较可能有一些杂讯发生。我们还是建议你用行动电源来帮这个直播手机、伴奏手机音效卡充电，同时的话这样比较不会有杂音的问题那好，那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 OTG 先接到我们的录影手机了所以这个 OTG 灯这边很重要，这个 OTG 灯一定要亮
哦，这有亮它表示 ODG 有接成功，如果 ODG 没有亮的话就没有接成功了哈。那接成功之后呢，我们现在就可以调这个音乐音量，因为这边在放音乐，音乐从这边进来到这个伴奏口。哦，所以现在呢，大家就有听到这个伴奏的声音了哈。然后这边呢是话筒的大小声，这伴奏大小声，这是回音大小，回音开大会这么大。好，那我们现在开讲话的话，回音开一点点也可以，这是我们耳机听到的声音。然后我们按下这个掌声笑声了哈。那如果要大声一点，可以按这个。哦，红色是最小声。哦吼！哦吼！啊，这最小声。这最大声。求你！好，那这边有自定义哈，自定义刚刚有讲过了哈。比如说我们现在要把这个声音录下来，现在再放伴奏，然后把伴奏开大声一点。那我们按下这个自定义，按下去之后，它变绿灯，绿灯手标放开，然后数大概3到4秒之后，它开始录15秒啊。比如说我们现在按下去，它会有提示音啊，可能现在大家听不到，可是我如果戴耳机的话，就会听到开始录音。那我们按下去哦。1、2、3、4。好，那我们现在已经录好了，对不对？然后我们现在要把它放出来听看看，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按下去，3、4。好，大家再听看看，3、4。就是说你按下去绿灯之后，还要数个1到4秒了啊。刚刚就是我数的比较快，所以呢，它就录下去了。哦，我刚才再数慢一点，所以我刚刚录到我麦克风的声音嘛，然后再后来伴奏，所以这边也一样啊。3、4。哦，那你就像这种方式，你就可以录下你喜欢的这个自己自定义的这个掌声笑声。好，那这边还有这个变声啊，这个大家可以感觉出来啊，它现在是变成这个声音了啊。那这个又变成女变男的声音了。这是萝莉音啊，萝莉音的声音。怪兽音的声音是这样，怪兽音的声音是这样。以上就是我们简单的介绍，那详细的使用办法和购买方式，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谢谢各位。